感恩关心我的朋友来聆听我分享，跟我按赞。老师好，亲爱的超马家人以及俊男美女们，大家好！开心的时间到了，分享趣趣卡时间。今天所抽到的卡就是这四张太阳卡的部分，信心要有十足的信心，相信自己现在有天地为依靠。只要莫忘出发心、虔诚度以及精进心，天地将不负苦心人，他一定会助你一臂之力。太阳圣德导师，信心除了自己的一个实修实练，同时也要在自己的一个日常起居、行住坐卧间落实《弟子规》。这个是必须要做的一个基本功，还有步骤一二三。另外，修行精进程度和你过去累世的经验、今生的决心与未来的成就是成正比的。没有智慧就是遗憾的开始，因为没有智慧，一件对的事情就会被没有智慧的人衍生出100件、1000件、10000件的错误。至于有没有决心精进修行，就要先问自己，今生到底修了多少，程度在哪里，究竟目标为何？若你今生要有所成就，就要接受天地的检验以及导师的训诲，无论是导师的责备，或者是自己在修行上的关卡上过不去，都得反求诸己。反求诸己是一种生命的体悟，每天都会感受。千万要记得，个人修，个人得，不要因为自己认为是资深的修行人就倚老卖老，只要没修过都是零。所以在超级生命密码系统里，不讲求辈分，只有实力才是真。这是一个很要有很清楚的逻辑观念，每天要自己与他人的互动当中的起心动念，都是要非常的去秒秒 GPS， 所有外境一起配合演出的所有产生的像，会和你产生各种化学变化，造成心中种种起起伏伏的波动，所以才要借由修行来静心。感恩这张卡给予自己的提示，日常生活中的一个与人互动，分分秒秒自己的独处空间也是一样。但是出发心是一定要有真诚，天地会看这个真诚的心。只要照着天地的所要的去执行去做，自然合乎天心，一切更圆满。这就是修行最简单的一个阐述。第二张卡抽到的是全面调整。如果生活中有许多的不圆满，就必须确实地落实日常生活中爱与感恩的修为，并在每天练习心法时恭请太阳补足能量，此时即会开始停止抱怨，朝向有希望的未来前进，并得到天地间的祝福，做全盘性调整。太阳圣德导师，很神奇的就是这两天的与人互动当中，看到很多的讯息，对方有很多的问题点，但是相对的问题点是否也是自己内在心性的一个点的对应呢？这就是我们要秒秒去参悟空。所以除了感受到爱与感恩是分分秒秒去要发射的念头，而不是用过去自己的惯性习性当中的脑袋瓜去判断，因为天地间最大的能量、最大的力量就是爱与感恩。所以爱与感恩就是我们的一个护身符。同时负面的想法、负面的过去累积在灵魂记忆体里面的，我们就是要借着心法去
把它给补足能量，尤其是太阳心法。所以这一切就是在日常生活分分秒秒的累积当中。第三张卡抽到的是召唤幸福，发愿切记要数字化，数字化是你的负能量在打算盘的时候考虑要不要放你一马，让你幸福的关键。如果发愿没有数字化，那么就像别的系统了无出息，一辈子哪里有出路。太阳圣德导师，感恩导师，这张卡给自己的讯息就是一定要很确切的去跟负能量的一个沟通，忏悔的一个心法当中要专注15分钟以上，所以这个是完全是滴水穿石的实修实练。说到这里就想到明天1月5号在彰化举办的身心灵滋养班，是一个非常难得的一个机缘，也就是在学习如何与负能量更能够直接的沟通。因为生生世世所欠的必须要还，该还的就是要还，没有还一切没办法真的幸福。所以很多的宗教系统当中只有教导的很片面式的模糊式的，并没有完全的精准度。所以在超级生命密码系统当中有来自各个宗教的系统的进入这里实修实练，不出几个月生活境身体上各方面全部都在转化，所以这是一个科学的印证，绝非子虚乌有的。第四张卡抽到的是真心认同，重新认同也就是重新设定，只要能够真心认同确实做到位之后，就会一步步地产生戏剧化的变化，届时身体和灵魂就会随之起舞，代表身心灵拿捏的宜，命运也会随之顺遂丰盛。太阳圣德导师，感恩导师。这在德香女人花这里也是单元完整化的精准设定，也要把自己不论是男人或女人都希望自己的人缘好，讨人喜欢，但男女讨人讨喜的方式和条件各有不同。讨人喜欢的女人通常比较有女人味的女性，一个具有品味的女人必定会为自己加分。所谓巧妇难为无米之炊，所以事先的充分准备必定会为你博得更多的喝彩。女人必须具备独特的内涵，才有可能散发出具有智慧的美丽气质，显现女人讨人喜欢的特质。而智慧具足是一位成功女性必备的特点，同时男人也是一样，要智慧具足也是个人行住坐卧中有没有修到位，自然散发出来的魅力言行举止让人家能够感受到。非常感恩今天大家的聆听，今天的分享到此为止，祝福大家。